近日，由迪丽热巴与龚俊主演的电视剧《安乐传》正在拍摄中，暂且不论剧情，仅是两人的人气便令该剧备受关注。此外，安乐传在拍摄期间不断有各种路透曝光，迪丽热巴与龚俊的古装造型也非常在线，尤其是迪丽热巴，她的过往古装戏造型时常被吐槽，但是此次却备受称赞，堪称热巴古装造型的巅峰。除了龚俊与迪丽热巴外，安乐传的男二号则是刘宇宁，此次也是长歌行后刘宇宁迪丽热巴二次合作。虽然安乐传剧组发布抵制代拍，但是依然有不少片场路透曝光。当然，为响应剧组声明，网络上流传的多为拍摄现场的花絮、非正式拍摄环节等。此外，还有迪丽热巴龚俊路透曝光，可见热巴双手捏龚俊的脸蛋，姿势非常宠溺，可谓是 CP 感满满。